作者风行烈，我是莫林，精彩马上开始。第478集。感觉出老头的刁难之意，傲风目中流露出一缕笑意，不慌不忙地道：这一点每一个人的理解都不一样，人生是一个过程，至于这个过程是快活潇洒还是被人摆布，有时候因为出身我们也决定不了，世界本就不公平，但有一个规则很公平，那就是弱肉强食，强者为尊。出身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有没有去努力过。傲风深吸一口气，眸中掠过一抹坚定。这个世界里，实力为上。试想今日云奇有神帝级的实力，又会落得这个下场吗？不想成为被压迫、被欺负的人，就要变得比任何人都强大。我活着，一个是为了让我的亲人尽量得到幸福，另一个就是成为至强之人，永不居于人下。只要还有比我强大的对手存在，我的斗志就不会消失。若是哪天真没有了对手，稍稍一顿，傲风淡淡一笑，到那时候再说吧。嘿嘿，你这个目标可真够远大的，不过有目标是好事，外公支持你。云晴苍心情大好，听傲风一席话，真有一种说不出的感觉。他似乎一瞬间就想明白了很多很多事情，也不再介怀。秦城主、云城主，你们在这里啊？遥遥处，祝真的声音突然传来。什么事情？云晴苍和傲风对视一眼，举步走过去。祝真迎面而来，云青红也在旁边上前淡笑道：傲风，这次使者们降临，一个是为了搜索幻神能源所在，另一个则是为了一座上古幻师的遗迹。前面的事情差不多办妥了，现在使者们想去一起探索那上古遗迹，我们来问问你们二城的人去不去。上古遗迹，听到这个名字，傲风心底就是一震。说起来，他已经到达神皇等级了，也打算再次去上古遗迹寻找些好东西呢。你们是说死亡山岭的黑雾沼泽里那个次元之门？云晴苍眉毛一挑。那地方很诡异啊，没有神阶带路，连岛都上不去，还有个万雷结界罩着，老夫也好奇去看过，不过刚进去就被逼退出来。你们还真是不怕死啊。几千年来，这片光芒大陆云晴苍也没什么没去过的地方了，死亡山岭那么有名，他当然有走过一遭。人多力量大嘛，我们也知道危险，所以才邀请大家一起来啊。祝真颇为艰险地笑道：这次各方使者一同前往，那些前来参加宴会的五阶强者也有很多想去见识见识的，不怕没有探路石。谁能得到宝贝，那就要看我们各自的运气和本事了。傲风撇撇嘴，这祝真还真够阴险的，就凭我之前进去看的那个房间，五阶高手进去九死一生，神阶也讨不到什么好处。你明知危险，居然还鼓动那些五阶强者一起前往，存心害人呢。这么好的寻宝机会，我洛星城当然参加，不过我只带几个神阶以上的朋友去。我的好外孙都去了，老夫当然要去护着，我也带我城神阶高手去瞧瞧吧，能搞到点宝贝给我外孙去北境防身之用也好，至于五阶去了也是死的。那就这么说定了，等云城主大典过后我们就立刻出发吧，正好大家的高手此时都在云中城，也不用再聚集。盛大的云中宴
零零碎碎持续了整整一周。七日之后，最上层云中岛屿的广场上，众人齐集一处，整装待发。此次前去的约有200人，近百名降临者，以及大陆上林林总总的五阶强者，人数上以光芒幻殿和黑暗幻殿最多。这两方也不知用了什么手段，将许多降临强者拉拢到了自己旗下，各自形成一支庞大的队伍。另外，以蓝修为首的神阶高手身后也站了不少谈笑风生的五阶强者，这些人都是光芒大陆的本土高手，自然愿意跟着蓝修和傲风，有很多还是傲风的老朋友，像是高英、流浪、叶韵、段金、魏晴玉、逍遥、凯特、雷霆、荣吉等等。傲风自是有风云府在，带上他们也没问题，但也千叮万嘱他们一定要小心。至于另外一些不愿意冒险的人，都已经各自打道回府。不多时，一身青袍的云晴苍与一身火红精致铠甲的傲风便踏云乘风，双双到来。这七天来，一老一小两位城主关系倒是越发亲密了。准确地说，是老城主心中亲情爆发，一腔烈女的疯狂劲儿突然就全部转嫁到了傲风身上，搞得傲风一个头两个大，暗地里后悔死了认这个亲。都几千岁的老家伙了，一点都不淡定，保护欲发作起来比傲天大哥还凶猛，恨不得连我洗澡的时候都在一旁看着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您老有什么不良癖好。云晴苍却是春风得意，新长出来的淡淡八字小胡子一翘，意气风发地朗声道：出发！一望无际的日不落大森林依旧是那般的广阔浩大，飞在天空上方，放眼望去，脚下是一片绿色的汪洋，遥遥处庞大的山脉隐约可见，高耸入云的山头犹如一把把利刃，散发着古老的孤寂气息。此时正有一大群人飞在云端之上，俯瞰森林下方的冒险者们，偶尔有抬头看到他们的，当场就吓出一身冷汗。老天，那是什么？那么大一群天阶高手，都是天空幻师啊。人群飞过后，几名冒险者惊叹着，根本不知道那队人中连最弱的一人都有着五阶的实力。唉，多少年不来，这片地方大变样喽。原本日不落森林里哪有什么城池，没想到短短的时间内，除了自由岭的自由城，现在连整个森林也全都被那自由联盟完全掌握了。真不知道那自由联盟的首领是个什么样的人物，连日不落森林这烫手山芋也敢抓着。看着一座座新建而起的城市，飞行在雷玉峰身旁的雷霆剑尊感慨般地叹道，一路行来，他们已然发现了四座庞大的城池，有的虽然还在建设之中，却也初具规模，这让许多人啧啧称奇。这片地域连卡亚龙骑兵都对之束手无策，多少年了一直阻碍着南北的沟通和经济发展，北方和南方的高手实力层次差异极大，使得很多帝国的人才落寞在这里。若是真能发展好了，南北相连，卡亚帝国或许还能更加强盛。旁边的雷玉峰闻言顿时笑岔了气，拍着自家爷爷的肩膀道：爷爷，您就放心吧，这自由联盟还是当初我跟傲风两个人折腾出来的呢，他们的大统领可是傲风，你说凭傲风的本事能不能把这里发展起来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更多精彩内容请听下一集。